暴风雨是考特的作品，看到这种飘逸的衣服呢，写实空灵的画风，就知道呢，它应该是传统的学术古典派。这幅画呢，也跟春天呢是同一个系列的画作，即便呢光影以暗色调为主，也隐藏不了情侣间的粉红泡泡。其中有人推测呢，他参考了小说《保罗与维吉尼》中的场景。维吉尼呢从花园的一端跑向房子，她将裙子呢高举过顶，遮挡风雨。原以为呢她是独自一人，当我走近要帮助她时呢，才发现被她挡住的保罗正和她在裙伞下对视，所以这基本上呢就是一个吃一波狗粮的单身狗故事啊。而女孩呢凝视画面右上方的黑暗处，暗示着风雨欲来的剧情，而男孩呢是暧昧的望向女孩，形成了一种饶富趣味的戏剧性。而你觉得这幅画传递了什么样的情感呢？留言告诉我吧。